平均大概每天有16个小孩会成为性侵的被害人，而且当中有高达80%是孩子熟识的人下的手。隋唐为儿童性侵发生，皆80%性侵加害者是熟人。我一直想借由这样子的一个渠道来跟大家交流，来鼓励大家更多的去了解怎么保护自己的身体，甚至是保护自己的孩子的身体的观念。我这一系列的 podcast 将都会聚焦在儿童性侵害防治这一块。隋唐今年积极推广各界关注儿童性侵议题。曾经呢，有一位社工就留言告诉我，应该是说他在鼓励我继续做下去这件事情的很大的原因是他觉得预防胜于治疗。因为以他社工的角度来说，他们在做的治疗的部分其实非常难做，因为我们的后送体系其实是蛮严重的不足。在2020年呢，我们的保护司性侵被害人通报统计高达 65% 的被害人是未满18岁的哦，平均大概每天有16个小孩会成为性侵的被害人，而且当中有高达80%是孩子熟识的人下的手。熟人性侵的比例为什么这么高？这个呢，我觉得跟我们华人很多的迷思有关吧。自己的好朋友怎么可能去伤害自己的小孩？会觉得小孩被叔叔带出去，被表哥带出去玩很正常啊，不可能发生任何事情。这些我们对熟人的很大的信任感会让我们的戒心降低。在性侵害里面的熟人指的是谁？大概就是像男女朋友啊，普通朋友啊，同学、师生、直系亲属、旁系亲属，或是家人的朋友、同事，他们其实是最能够掌握我们的个性、我们的行踪行程。其实他们如果要犯案，真的是比较容易的。通常啦，性侵加害者他们喜欢选择的对象都是比较害羞、比较内向、比较沉默的小孩子，因为这样子的小孩子说出去的几率是比较低的，害怕而不敢张扬。熟人性侵的比例一直很高的原因，就是在华人社会，这样子的事情呢，被归类到好像不应该张扬，因为他很丢脸，不是一个光彩的事情，甚至是被当家丑处理都有可能。尤其是家内性侵，一开始为什么要用你的身体就是你的身体这一句开场白？我做这个儿童性侵害防治已经年多了，那我去了很多学校，很多时候我问他们，你们知道你们的身体有一个主人，那他是谁呢？很多小孩会回答是妈妈，是爸爸。我觉得在教导小孩要如何去保护自己身体，一个很首要的观念就是身体自主权，让小孩子知道他是他的身体唯一的主人，这件事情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